那是何人？军中战将，报上姓名。我乃常山赵子龙。真是一个虎将！传命下去，不准放箭，务必申请。丞相有令，不准放箭，生擒赵子龙。赵子龙的武艺真是举世无双，自从吕布死后，天下再无这等战将。我爱死他了，务必申请，我留有大义。丞相，我知道你爱才，可是你忘了关羽了吧？说得对，我又忘情了。下令生擒，将士们就不敢痛下杀手。赵子龙他越杀越欢了，照此下去他会突出重围的。那就杀了吧。遵命，上马。杀了赵云！上马！杀了赵云！一将休走！Yeah!
英雄啊！一德救我！这子龙兄弟，快快过江！这就在后面，我来你们后退。有伏兵。撤。